请问你们那个，我放那个讲义你们有看到吗？有没有？有。那请问一下那个8之9那个什么 ，K. Hamilton， 克莱汉密尔顿那个有没有问题啊？还有没有谁不懂的？可以吗？一边发先发。1号。4。5。6。9。10。11。12。13。14。15。17。18。19。就来了吗？21。22。23。24。25。26。27。28。29。31。32。33。34。35。37。38。41。42。46。47。48。50。51。52。55。58。61。朱凯。英文。黄胜。是不？有没有青筋？黄胜如。好。有没有青筋动作？叶律明。没有。杜博彦。这不变的。刘俊元。刘宗宪。杨成生年高。王培宇。年高。还有70。吴志杰。钟定伟。看看考卷哪里改的有问题。因为你不是还没考，要看考卷。好吧。
我觉得没问题啊。我觉得没问题。算一下配分，我有没有算错啊？好了吗 ？OK 吗？22了。好了，没问题，我就收过来了。没问题就交过来，我成绩还没登记啊。就还没登记啊。对啊。刚开始错我就算错了，这是他们就算错了，第四分题就错了。好。你这个重到。会啊，这个不要做。19哎，干嘛啊？我没数学。我跟你讲，他当时说我是8级，因为听说这句话。没数学你也喝借口都考对。哎，我前面全错，没区别。干嘛选你考？你看我们平均都是2分下来。哦，真的。2分是2倍。2倍。所以那时候我没有啦。很累哦。补考是补考到礼拜5中午啊，之后就不会补考了。因为这我有讲过了，你可以去 FB 看看。就是假如我礼拜4没来考生病的话，逼迫你去考，就到礼拜5当天就考。正负正要看。看那个会风讲，后来有些人就翻译是这个有限的，对吧？无线那只会叫，他那个他会那个低频声音很大。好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我们现在吃早餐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我们看一下，来，那个，所有看这里啊。我们今天。这个现有的怎么会这样传给我？哦。
好，那个大家注意一下，我不能走太远。来看一下，我们今天讲那个可能是 eigenvector、eigenvalue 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项目哦。这个项目就是其实是讲对角化，知道吧？对角化为什么很重要？我们之前大家讲过那个克莱汉密尔顿的时候呢，克莱汉密尔顿的时候，我们讲过那是一个可以求那个什么，求那个 power n 次方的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讲这个方法呢，其实就是说，你们应该有没有想过说，我为什么要花那么多心思在求那个特征值跟特征向量？有没有？你们这张考卷呢？这张考卷很重要，你们刚发这张考卷很重要，为什么？你们如果不会算特征值跟特征向量的话，这个就不用算了，知道吧？所以你期末考试的时候，我们期末考有2部分啊，有特征值、特征向量以前的，有没有？高斯消去法，求那个解那什么，解严厉方程式，然后求 rank， 求质，求什么？求行列式，有没有？可以吧？大概就是这几类啊。那其中那个第2部分呢？第2部分是求什么？就是你们刚才讲那个东西，特征值跟特征向量。特征值跟特征向量很重要的地方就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。我们现在要讲就是要把什么？把那个矩阵怎么样？把它从 A 变成什么 ？A 变成什么？变成 D。什么叫 D？D 就是对角化，也就是2乘2哈。假设我现在是-5跟9，对不对？然后-6跟10，然后我现在变成什么？现在变成1跟0， 0跟4，这就是 D， 这就是 A。所以我怎么样把一个矩阵从它有没有对角化看什么？其实就是它有一个什么？它有那个这我们称为叫做 cross term 哦，这边有 A12， 然后这边有 A21， 这2个不为0啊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听不听得懂？再讲一次，我们现在要把一个矩阵从非对角化把它变成对角化，可以吧？那你要靠谁？你就是要靠你的特征向量，懂吗？特征向量靠谁？特征向量怎么求出来的？特征值。而特征向量、特征值干嘛？特征向量在这里，特征向量在这里哈，32跟11哈，它会组成一个 P 矩阵。这个 P 矩阵跟它的 inverse 就可以把 A 把它什么对角化，这样听得懂吗？然后对角化的2个值是谁？就是谁？就是它的特征值。听不听得懂？听不听得懂？再讲一次。我一个矩阵是不是有特征值跟特征向量？会不会看？会不会求了？它不会，求错是另外一回事哦。计算错误是另外一回事。你会不会求？会不会求啊？求错是另外一回事啊。那个听说你们刚才讨论，很多人不会用外积这样。不会外积你就求嘛。你如果不会用外积，你可不可以把这3个方程式求出来？求出那个比例，可以吧？可不可以？你真的不会外积，你会不会求那方程式啊？你可以直接求，知道吗？如果真的你不熟，就直接求。我们教你一定要用外积，可以吗？好不好？你可以用你的想用的方式，没有关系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它这样来？我们现在有两个矩阵啊，一个是 A， 一个是 B。那如果说我们把 B 呢 ，B 可不可以想成什么 ？B 可以想成2个什么？2个列向量跟什么？2个行向量，对不对？如果我把 B 想成2个行向量，这就是行向量了。B 想成这样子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啊，这写成这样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哈。那你要注意看啊，其实你 A 乘以 B 等于什么 ？A 乘以 B 事实上就相当于 A 乘以什么 ？A 乘以这个行向量跟 A 乘以行向量。不信的话，你乘乘看啊。然后你们现在所有人乘一下，
请问所有人把乘一下 ax1等于多少？乘一下。a 是多少 ？a 是2乘2，对不对 ？x 多少？2乘1就是多少？2乘1，就是2乘1，可以吧？你们现在所有人乘一下，看，你们乘一下这个 ax1多少 ？ax1多少？知道我的意思吗 ？ax1等于什么？a1。怎样 ？x1 那边等于 b1，然后下面应该是 b21。OK， 谢谢。好，这是 b1、b21，答案等于多少 ？a11、b11加到 a12、a21，对吧？可以吗？然后 a21、b 加到 a2、b21，对吧？是不是就是我们在乘那个？因为我们在乘那个时候，不是就是这个东西乘什么？这个东西乘什么？乘这个嘛？写错了吗 ？a1、a2、没错 ，b21 没错，有错吗？啊，没 b 不会。老师你 A12乘以 B21减 A12乘以 A21，对吧？所以你这个东西乘过来是吧？乘过来就是这个东西，乘过来就是这个东西，可以吧？所以你们这个现在看得懂哈？都看得懂？可以哈？好，如果你看得懂之后呢？看得懂之后就很简单，那你就想一个问题啊，我今天这个矩阵 A， 我如果让它对角化，我想到谁？想到是我的特征向量嘛？假设我今天把我的特征向量写成什么？写成那个，写成什么？写成就是 x1、x2、x3，好不好？假设我现在如果说是 a 的话，我是2乘2，对不对？我2乘2的话，我2乘2的话，请问我现在这个 b 什么 ？b 是由特征 a 跟 vector， 不是 value 是 vector，a 跟 value vector 组成的。好，假设我是2乘2，我 a 跟 vector 有几个？2个嘛，是不是？假设我 x1 是什么？我 x1 是什么？我现在给我写的是 k1， 可以吗 ？k1， 然后这个是 k2， 请问我得到什么？我得到什么？我得到什么 ？a k1 等于什么？是不是 lambda 1 k1？a k2 是什么 ？lambda 2 k2， 同意吧？看得懂吗？看不看得懂？可以吗？所以你得到什么？我得到的就是课本写的哈，然后课本的符号。来，我们看课本，来看课本，所有人看那个什么，看432啊，看432，所有人看432啊。好，我把这个先擦掉好了。我们用课本的符号来跟大家讲啊。你先接受这个观念啊。我乘一个矩阵的时候，相当于我把那个矩阵拆成3个那个航向量啊。那如果这个你承认的话呢，我们来看那个哈。那我现在把那个什么，我现在写成什么？写成 a p1 a p2 a p3。什么是 p1 p2 p3 ？p1 p2 p1 就是什么？就是 k1。p2 就是什么 ？k2。p3 就是 k3， 就是我的什么？就是我的 eigen vector。eigen vector 知道了？那个特征向量好写，直接写中文哈。它是我特征向量，可以吧？那请问你 你 A 乘以特征向量等于什么？是不是特征只乘特征向量？是吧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所以呢，你会得到什么？得到的是什么？课本写就是 D11 P1， 然后是 D2
它是用 D22 吗？对，它是用小 d 哈，好，小 d 还是对，小 d 是存量的意思。我用那个什么，它是用 D11啊，然后这是 D22 的 P2， 这是 D33的什么 P3？ 为什么 ？Why？ 为什么？因为什么？这就是lambda 1，这就是lambda 2，也是lambda 3，然后这就是 K1， 这是 K2， 这是 K3， 这是 K1、K2、K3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知道什么 ？AK 什么 ？AK 是不是lambda K？AK 是lambda K。AK lambda K 的话呢，你 A乘以 K1，K1 就是 P1 的意思。课本现在用 P1， 因为 P1 K 就是你的那个向量，你的那个特征向量就把它写成那个列向量第一个哈。然后你的那个得出来的值呢，就是lambda 1就是 D11，lambda 1就是 D11，有没有？因为 AK 等于lambda K， 你是不是得到这个东西？是吧？然后这东西等于什么？这东西相当于什么？相当于 D 乘以什么 ？D 乘以 P 啊。什么叫 D？D 就是 D11 000，D22 000，D33，它是一个什么？它是一个对角矩阵。何谓对角矩阵？对角矩阵就只有对角有东西，其他都是零，听得懂吗？这我们称为叫对角矩阵。对角矩阵有什么好处？它的平方等于什么？平方就是什么？3个值的什么平方？相不相信？是吧？4次方呢？它指的什么？4次方。开根号呢？它的指开根号，对吧？所以对角号什么？对角号就是说我没有什么，我没有耦合，我没有那个我的那个所有的对角线都的那个什么非对角量都是零，这我们称为叫对角矩阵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个观念看得懂吗？这样写看得懂吗？因为它是什么 ？P1 就是特征向量 ，P2 就是特征向量 ，P3 就是特征向量，然后这是特征值、特征向、特征值、特征向，所以你这样乘起来，所以我得到什么？我得到什么式子？我得到什么式子？我得到什么式子 ？A 什么 ？AP 等于多少 ？DP， 这看得懂了吧？为什么 AP 等于 DP 知道吗？因为 P 是谁构成的 ？P 是怎么构成的？特征什么？向量，知道吧？当我这个 P 是由特征向量构成的时候呢，我 AP 会得到什么 ？DP， 而 D 是怎么构成的 ？D 是怎么构成的 ？D 怎么构成的？特征值，对，所以来个特征值，这个特征值，这是什么？特征向量。再讲一次，哪个特征向量构成的 ？P， 对不对？特征值是谁 ？D。好，问一个问题，请问这个 P 有没有唯一？特征值有没有唯一？有没有唯一？我今天出来一定要1/4吗？我可不可以写4/1？我的特征向量谁先谁有什么关系？没有，听得懂吗？所以你出来答案会不会一样？唯一每个人选的方式不一样，对吧？特征向量谁当前谁当后有没有差？没有，可是它有没有对应关系？有哦。你今天如果选那个向量当第一个，它的值就是谁？就是第一个。好，所以你问一下 AP 等于 DP， 请问 A 等于多少？请问 D 等于多少 ？D 等于多少？两边乘以什么？我们写错，我们写错了。AP 等于多少？写错，PD 啦，对不起，应该是 PD， 对不起，应该是 PD 啊。AP 等于 PD， 我写错了。AP 等于 PD 哈。AP 等于 PD，因为理论上，其实这个 PD 跟 DP 跟 DP 其实到后来值应该是一样的，因为你乘那个什么对角的时候其实是没差的，你们可以试试看。不过因为我要求 D 嘛，那我要求 D 的时候怎么求？请问那个 A 等于多少？有没有谁会 A 等于多少？两边乘以什么？乘以 P 的 inverse， 对不对？所以变成什么 ？P 的 inverse 乘以 A 乘以 P 等于多少 ？D。好，所以你怎么对角化？找出特征向量的矩阵，取它的 inverse， 然后乘以 A。听得懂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来，请看一下这个例子，所有的人求一下-59跟-60，求它的特征值，好不好？开始算。这里，-59跟-60，求它特征值。
1分钟，很快，这2乘2很简单，开始算，不然开始算。我算看这里啊 ，A 等于多少？对吧？可以吗？不会算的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好，下一步是什么？负5多少？加多少？54嘛，对不对？然后这等于多少？浪打加5，浪打减10加54。我两边都是取负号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好，来哪个？减多少？方法等于多少？14，对不对？对。答案怎么对？这两个和多少？trace 多少？这个多少？两个习惯好不好？这个考试有用这样算的举手，没有，大家都没有这个习惯。你们算完之后要来不及，加起来会花多少时间？要都来不及。请问你加起来要花20秒？加起来加1秒啊！你心算就好，还要用计算机。3个数加起来你要用计算机，你不能当店员的，还会有小西当差人。因为这是习惯问题嘛，这是习惯问题。这个还要用计算机，因为你是美国人。好，1跟4对不对？那我现在求什么？我接下来是求 A 跟 vector， 可不可以？然后是吧？2乘2的求 A 跟 vector 简单吧？1对吧？就得到什么？负 k1 加多少？负6是吧？好，最后得到什么？我只需要几个？1个就够了，对不对？2乘21个就够了吧？这个是干嘛用的？练算用的，对不对？这边得到什么？9多少？所以 k1 比多少？等于多少？所以这个取2，这个取3，是不是32？是不是32？是不是32？32会验证第2个，这边是多少？10多少？等于多少？不对，6多少？6k1等于多少？9k2，所以可以吧？所以你32没错吧？可以吗？所以 A 跟 vector 多少 ？A 跟 vector 是不是32？好，第2个呢？第2个是多少？4，对不对？所以我第1个是什么？32，然后我对应的是多少？对应的是1嘛。然后第2个取多少？取4嘛。现在这边4嘛，这边4嘛。你们其实写这个东西都可以来应用一下。所以我得到什么？得到是9多少？9k2等于多少？9k1，所以是1比1嘛。就得到谁？1，然后我的向量是谁？向量是4，可以吗？请问这一题有没有问题？这一题如果礼拜4考出来会不会写？
不会。不会，那就下学期见了，暑假见也可以。好，这样请说。啊，就写到红色那边就好了。32是那个特征向量，那对应的特征值是1，然后那个11是特征向量，对应特征值是4，英文叫做 associate with。这不是上礼拜？这不是上礼拜？对啊，我现在继续往下讲啊。你要想一下。我要听等一下。好，这样可以吗？请问到目前为止有没有问题？好，这是你们这次考试的题目对吧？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啦？没有。好，确定。然后我们要干嘛？来看这里。好，这擦掉了。对啊，可以擦了。好，结果我现在求什么？B 点多少？B 点多少？32怎么来的？特征向量对不对？然后怎么样？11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好，这个 P 给你，请问 P1 是多少？2乘2会不会算？叫什么？对角怎么样？对角交换，然后斜边怎么样？加负号。负号。那请问还要除那个行列式？要。行列式刚好都是1，刚好就是1，所以要等于多少？好，这边有没有问题？我怎么验证它对不对？怎么验证它对不对？某种程度上你们在考试的时候，其实验证这件事情很重要。所以为什么我刚刚求完那个特征值，我一定要验证一下？我特征值如果错，我特征向量不要算，不用算，我直接把你画叉就好，知道吗？特征值错，特征向量可能对吗？对的话，一定是你抄别人的，是吧？特征值都错，特征向量怎么可能会对呢？因为不是 a k 浪达 k 吗？你浪达是错，你 k 怎么可能会对呢？所以你千万不要说验证要花1分钟，就算你要花1分钟，请你把那个时间花一下。我不知道，因为你可能3个数字要加1分钟，这我没办法，这不是我的问题啊，是你们的问题，对不对？计算的问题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现在求完这个干嘛？啊，现在所有的人算一下，现在所有人亲自算，这个要你们自己算一遍。好，你们验证一下，来，现在所有人算一下，乘一下这个东西好不好？乘一下。1负2，负1 3，A 在哪里 ？A 是负59，对不对？负60，写错，好 ，P 多少？32多少？11，好，多少？开始算。所有人乘这3个，开始算。这是谁？什么东西？你最好亲自算一下啊，你不要直接给我答案哦。因为你如果考试的时候，你这样验证，表示你答案一定是对的。再讲一次，你考试的时候，如果你真的好好算一遍，你的答案一定是对的。可是如果你不要，你直接把你知道的答案写进去，你可能会P算错了，自己都不知道。听懂我意思吧？再讲一次，假设你真的P求对了，出来的答案应该对角化。可是如果你考试算快，你发现你算出来的答案不是对角化，表示你什么？你算错了。我算对了。你算对了，答案多少？104。10到04，好，不是你算，是我算，对，不是你算，是你，这是我算的。你那算什么？你只是在那边照抄一下而已啊。这不是你算，这是我算的。你等下可以自己算一下，算给你看看，知道吗？还有没有问题？答案多少？答案是1004。好，这边有个问题来了，我为什么要对角化？我跟课本不一样的，课本一样，对。好，那我问你哦，请问我 P 一定要这样写吗？我 P 要写3211吗？假设我 P 这样写可不可以？假设我 P 这样写可不可以？有人这样写可不可以？1132可不可以？我问你1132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。你回去算看看，然后 P1 是多少？这变成什么？你会有个负1哦，你要除以负1，对不对？应该是2减3嘛。
然后除以什么？除以-1，然后对角什么？互换斜边什么？变号，答案变多少？-2 3 1 -1，对吧 ？P 不是变这个东西，你们等下算算看，答案会变多少？答案会变多少？变多少？对吧？听得懂哦？所以你的出来的 D 决定你谁？决定你选的 P， 对吧？你 P 怎么选？你 D 来 D 就报。就是考试的时候答案会不会一样？不会，每个人选东西都不一样，每个人喜欢的东西都不一样。可是它的解的形式是一样的，听得懂哦？这样可以吗？好，一个问题来了，来问你一下，我什么时候一定会有 P？ 什么时候一定会有 P？ 什么时候一定会有对角化的那个矩阵？什么时候？啊，请看课本，啊，433页。这个就是说，我们那时候不是讲什么？我们那时候不是讲说重根，好像已经有重根，对不对？重根能不能对角化？问一个问题，重根能不能对角化？答案是什么？重根可以还是不可以？答案是不一定，对不对？我们那时候不是有双重根跟三重根吗？对。双重根的话，两个根有没有可能有3个向量跟3个向量的？2个向量可不可以对角化？不行，回答太快了。3个可不可以？3个可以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答案就是什么？答案就是你只要有3个相异的，记住相异。请看那个课本的第432页了。来，他说如果是 n 乘 n 的矩阵的时候，你只要有 n 个什么 n 个线性独立的向量 ，a 就可以对角化，知道吧？好，所以他跟你讲就是说我什么时候 a 对角化？只要你有3个线性独立，3个线性独立，3个都是独立的，这个很容易理解。好，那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难了嘛，看起来很麻烦了。好，那所以说他这边就有一个 criteria 哈。他说，如果说 A 可以对角化，请看433页的 theorem 8/12之2。他说，那个英文叫 n by n 啊 ，n by n matrix A is diagonalizable， diagonalize， 这个是很难念。好，可对角化了哈。他说 A 可以对角化，如果 if 什么叫 if only if？ 什么叫 if only if？ 就这个叫英文中文叫若且为若。就是两边，这叫若且为若，知道？就是 if and only if，if 就是过去 ，only if 就是回来，知道吧？这是英文就是 if 跟 only if， 所以只要就是，如果说 A 是 n 个线性独立的向量，它 A 一定可以对角化。反过来说 ，A 可以对角化表示什么 ？A 有 n 个线性独立的向量，就这个意思。中文就是这个意思。好，不证明了。那什么时候呢？什么时候我知道说我 A 一定可以对角化呢？向量很麻烦嘛，答案有什么？我们找特征值可不可以？特征值是只要如果你 n 个相异，注意看，所以8/3哦，来433页把那行画起来。如果 n by n matrix has n distinct， 什么叫 distinct 相异？所以你3个相，你假设你今天是 n 3乘3，请问一下，你3个特征值可不可以对角化？3乘3，3个特征值可不可以对角化？对称值什么叫特征值？就是3个都不一样，没有重根，没有重根。那成分代表什么意思？你一定有什么？我一定有什么？特征向量嘛，对吧？再讲一次，假设我今天3乘3，然后我一定有3个不同的特征值，请问我是不是有3个不同的特征向量？不同特征向量是不是就是线性独立？对。所以我是不是可以对角化？对。所以你今天我考试的时候，只要我考试的时候给你3个值都不一样，你就可以放心，知道了。我不会出那种同根的啦，因为对码太难了，好吧？好，了解吧？好，那5之1就是讲过了啊。那请看434哦，来看434，看434了，来翻过来，121 6负1 0负1负2负1，然后答案是多少？答案是0负4 3， 0负4 3答案对不对？0负4 3答案对不对？对不对啊？你们这种题目自己有人去算知道了。啊？
啊？知不知道了？他答案对不对啊？零负13为什么答案对？猜起来多少？因为课本写的这个答案，这个考试的时候它是课本写的。零负43的和多少？然后那个对角线的和多少？1负1负1，是不是负1？对不对？答案对不对？然后正正相让多少？1 6负13，负1 2 1 2 3负2，这个可以求吗？啊，会不会求？这要自己求哦。然后他是求出来 P 知道怎么来的吧？看课本，434。理论上我们开始就可以讲，我们知道。好 ，A 等于多少？2等于多少？来，有什么问题举手，有什么问题提出来好不好？好，请说。还没有问题。好，如果课本没带来看这里啊。请问一下 P 怎么写 ？P 怎么写？16负13。1等于多少？好，你求完 P 之后，不是这里就结束，你要求什么 ？D 简单啦，你要求什么 ？P inverse。所以反矩阵重不重要？反矩阵你不会求，你这就死掉了，知道吧？你考试的时候，我跟你讲，同学记住，听我的劝告，你这种题目算出来的，你们80%的人都算错了。耶！这是为什么说你们考试考那么低的？你这次看是不是这次考试高于50分的举手一下。不到一半，你看吧，自己放下去。不到一半，不代表后面这个中间都没有举手啊。你们知道原因在哪里？知道吗？原因在哪里？好，我再问一下，请问那个特征只有验算的举手。特征只有验算的举手，没有几个。特征香港有验算的举手，特征香港会验算。特征香港怎么验算？带进去啊。带进去啊。还好啦，你只要带1、2个，后面就不用带了，可以吧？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来我也看一下。好，验证一下。请问一下，这个16负13是不是它对的？课本给你对不对？对。特征直线表演上，说这个值求出来是它对不对？不知道。不知道，来教你。特征下特征值怎么算 ？AK 等于多少？知道 ？A 知不知道？K 多少 ？K 多少哦？0多少？所以是不是乘除要等于0，对不对？对。等一下，心算，1加12减13是不是0？6减6等于负1减12负13加13是不是0？这个花很多时间吗？顶多30秒啦。好久。30秒就一题，这个值不值得？没有，你至少算一个，你至少算一个，不过只算一个没有用。你稍微验算一下，没有理论上你验算一下，其实对你有好处啊。
自己算一下，知道吗？至少你现在知道怎么验算了吧？会不会啊？好，那然后我们现在求出 P， 对不对？要求什么 ？P 什么？你们会怎么算？我知道你们都会用什么？用余因子，对不对？余因子会不会？所以你们还要求什么？他求 determinant。所以3乘3这种题目怎么样？会出。会出，我一定会出，顶多出1题到2题，知道吗？也可以，这是一个方式。然后等一下会教你们一个方法，等一下教你们一种题型很好讲，提醒大家，等一下看到。好，课本的话 P inverse 有没有？来，课本写一下来。答案多少？好，这个数据很丑，对不对？这数据很丑，但是没有办法，它就是这样子。理论上，注意听，理论上 inverse 不应该是我们考试的重点，所以注意听啊！我也给。我曾经有一年期末考的时候，我第一题求那个 inverse， 就是这个的 inverse， 可是没有多少人看得出来，知道吗？再讲一次。我把那题inverse抽出来，另外考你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要不要重算一次？不用，你懂吗？假设我就出一题，我第一题就出这题求这个inverse，你懂吗？懂不懂意思？可是没有一个人知道说，其实这题就是叫这个拿来用啊。那这个你让你求错，后面就全部都错了。听懂？这再讲一次。有一年我就把这个地方我就写求 a 等于它，那我求它的inverse，是帮你让你先算好了，对不对？叫你们算了。可是你们没有多少人看出来我的用意啊，所以那题后来是没有送到。一定是英文题。我可以出中文的没有问题，这跟中文英文没有关系。我出中文跟英文，你们不要现在只想要偷懒哦，你们出去社会一定会英文跑不掉，知道吗？懂吗？好，所以然后乘完之后变多少？同学？